EA888常见异响问题，停车后发出嘎啦嘎啦异响。下来听一下声音，听声音像是一个钢球在碰撞的声音，响几分钟之后声音就会消失。通过按压通往涡轮增压器的水管，可以测试出这个声音。接下来就来说一说这个声音的来源。当水温高于95摄氏度，此时关机后，涡轮增压的温度很高，需要进行冷却。冷却辅助泵开始工作，水流一直冲击球形阀门，导致球形阀门与水管壁发生碰撞，发出声音。当水温降到70摄氏度以下，循环泵停止工作，球阀安静下来。这个声音多少都会有，如果声音过大，更换改进型水管可以减轻。还有哪些问题？评论区聊一聊。